每一年的三月初三是伊的圣诞，啊，伊的圣诞呢，伊会落来举行，不是个伊的祭奠的老日，无一定是啥，有当时啊会举办游行，还是遮的一挂活动，举行啥啊会做啥。参加算三年一科啦，三年一科的意思就是说，阮的机构五年遐。三年一科，伊拢爱换五年级，啊，阮就称之为三年一科。这几年的话，科尼有可能会过会，还是说会 keep 住 keep 会？阮家的过会吼。在前一天的时候，那就会有庙这边的一些祈祷，来贴迄个花堆。贴起来以后，吼，伊爱留一个花门，啊，插面拢贴较会好烧。啊，等好这彩龙贴好以后，玄天上帝也指定迄个时间，啊来起火。早上的时候有起火啊，我们的队伍就出去绕境了，或者是去庆祝庆会。咱伫讲这个平安绕境吼，其实是啊民间信仰时常看得到吼，非常普遍的一个仪式。心灵一直伫庙内，可能嘛无一定会看顾到，咱社区内底可能有啥物较无好的代志，安尼吼，可能无一定顾较焦点，所以真侪庙宇吼，拢会伫个这个新年新的时阵，有的是伫个年初，有的是伫个年底，可能会来咱社区吼，甲咱巡巡看看，咱通常前后安尼这个仪式吼，一直了解。大经正统都回到庙这边来之后，由玄天上帝跟中坛元帅带领，第二块开始洗，时间到以后，玄天上帝的指示，两个人去做，也登记去把迄个火堆打开。时间到，玄天上帝他知道时间到的时候，他就会带着小法先过，然后我们后面的大庙啊，那个什么就依序一直过，那最后就是信徒。过会呢，大部分拢是表示讲做一个清净，啊，有但是讲这大神、这神轿，出去绕境扫灾。啊，有当时啊，等于讲有了一挂啊，无清气想的物件，无形的呢，当中会将这个物件呢，藏伫个桥卡，啊是性命炸掉，歹物啊呢，会从顺迄个火势来消失。咱讲这个神明过火吼，伊个主要的目的吼，其实就是彰显神威吼，所以呢，神明呢出去进香回来吼，爱过火。还是讲神明绕境回来，嘛是爱过火。
廖敬仪主要目的吼，就是新兵去巡视伊的学警啊，吼，甚至讲每一个新兵吼，咱感觉讲伊拢有固定的这个管理的范围吼，啊，这个范围内底，甚至讲信徒也好吼，是讲住伫遮的任何人吼，不管你有信这尊新兵无，因为你伫伊的管区内底，伊就爱保护你平安。